这个是京东百亿补贴买的小米空调，这个是内机，一个开。有点大。也就这样了。先拿出来看看，等下再装回去。这个是正面。这里是空调的说明书，两个电池，膨胀螺丝，微信扫码。我这边墙上好像已经有能找到的孔，所以应该不知道打孔什么的吧。这种一次性的包装，把书拿出来看一下，里面的螺丝就不开了，遥控器也拿出来。其他的就先不拿了。按钮就这几个，这黑黑的应该是红外吧，遥控器是红外的，同时应该能连 WiFi 的吧。这种说明书一大张。米家 APP， 小米手机用这些应该方便一点吧，好像没啥有用的内容。
一页看一下。这边应该有点用吧？哎，外机的说明书也在这，难道可以自己安装吗？好像也不是不行，但是连外机的管道应该不够，得加长1.1米，据他了解。还有清洁，好像有些空调有说什么一键清洁之类的功能，这个空调有没有不知道，没注意。关机切断电源，打开面板，请勿触碰刺片，请勿用水洗机，也没说怎么清洗。安全事项，这哪有人看？技术参数、内容物、电池、螺钉组件、排水软管。排水软管，这个管子就是排水软管嘛。这里面的一小包我也没拆，应该无所谓吧。OTA 升级，这个还要升级。空调但是能升级个啥？应该没什么要升级的吧。能连 WiFi， 手机控制也是靠 WiFi， 有些手机控制是靠蓝牙，我就有点担心干扰，所以不太喜欢，尽量少用蓝牙。我房间里面蓝牙的有点多了，现在。遥控操作，没啥，就这样。这里面应该是放电池，明天再搞，这是晚上。你看明天上门。关键是电源，比较在意的是，这是软管，这就是排水的。不对啊，这是电源。这种是个啥？它有个黑色的线，最终头这边是4根这种东西，那要工作人员自己接吗？接外机的吗？不清楚。这根灰色的应该是电源线了吧？比较在意的是这种插头，它到底是10安还是16安？说都是16安，但16安我墙上好像是10安的。拿个插头看一下。不知道安装的时候要不要自费买10安、16安的转换器？10安的电流肯定是够的，毕竟只是一体。
插不进去，果然是16安的。这边还有一个黑色的管，排水管嘛，铜管。这刚才录像不小心断掉了。这个塑料袋，给它开了嘛。杀了，没杀我开着，明天他装的时候再让他开吧，开个箱子就够了。你啥去把我的喜欢哪？对。3个。冇要 A 股。大家可以查到这个吗？얘는 아니요. 나의 람비도 아니요. 얘는 저녁에 이거. 我一天可以刷15个飞机票。哦。过滤成功。装好了，180块，不锈钢的架子，加长1米，还不错。是这边绕了一下。